各位同学好，这个单元我们一起来学习消化系统，将养分分解为小分子后如何吸收与运输的方法。首先，我们来看消化管各处分别吸收哪些养分。口腔和食道严格来说没有吸收养分的功能，而胃部会让食物在此停留较久的时间，所以脂溶性的酒精和分子较小的药物可以透过胃黏膜细胞吸收。这也是空腹喝酒容易喝醉的原因。小肠的后半段是人体吸收养分的主要区域。小肠内壁有许多环状皱壁，皱壁上还有许多小凸起所形成的绒毛。绒毛表面由一层上皮细胞组成，上皮细胞表面的细胞膜还有许多微小的凸起，称为微绒毛。这三种方法使得小肠具有非常大的表面积来吸收养分。在绒毛内部的中央处有一个毛囊状的乳糜管，这是一种微小的淋巴管。乳糜管的外侧有微血管网。小肠可以吸收有机小分子养分、矿物质、维生素以及大多数的水。小肠完成吸收后，大肠可以接着吸收水分、无机盐跟维生素。接着我们来深入小肠养分的吸收与运输。水溶性的养分像氨基酸跟单糖，主要借由主动运输进入绒毛上皮细胞，再以促进性扩散的方式进入绒毛微血管的血浆里，接着汇集成肝门静脉，再由肝门静脉进入肝脏里。我们现在看到的这个是肝门静脉，部分的养分在肝微血管的地方被肝脏细胞储存利用，剩下的部分再由肝静脉离开肝脏进入下大静脉，这个部位就是下大静脉，最后回到右心房，经由心脏分送到全身各处提供细胞使用。矿物质及水溶性的维生素 BC 运输的路径和水溶性养分是相同的。接着我们来看脂溶性养分的吸收与运输。脂溶性养分像脂肪酸、甘油等，可以利用简单扩散进入绒毛上皮细胞，在细胞内重新组合为脂肪，加上胆固醇后，以磷脂值，现在我们看到的这个就是磷脂值，和特殊亲水性的蛋白质，像现在的这个部分，包裹起来之后就形成了乳糜微粒。乳糜微粒的颗粒大概有一微米，由于颗粒比较大，没有办法进入绒毛的微血管中，所以就由中央的这一根乳糜管来吸收，并经由淋巴管道输送。来自消化道的淋巴管会汇集成一根比较粗大的左淋巴总管，也就是这里所提到的胸管。胸管会连接到左锁骨下静脉，这个是左锁骨下静脉，之后就会回到血液循环系统，再由上腔静脉注入右心房。这时脂溶性养分就可以由心脏分送到全身各处去，主要是提供脂肪组织和肌肉组织使用。脂溶性维生素 ADEK 吸收之后的运输路径和脂肪相同。乳糜微粒中的三酸甘油脂，也就是中性脂，被分解利用后，缩小的乳糜微粒残体会送到肝脏进行分解代谢。以上是养分的吸收与运输。